你撞的。赔礼道歉。是的，台上表演的那位就是好声音学员王韵一了。如今歌手跨行成演员的也多的是，他这次出演舞台剧《一切无关紧要的遇见》也是不足为奇。近日由同名小说改编成舞台剧《一切无关紧要的遇见》在北京也是首次开演，导演何木携主演王韵一、张震雷、胡来顺等人共同亮相舞台，上演一场视觉盛宴。这几位的演员也是大有来历，其中有陈佩斯的弟子，有来自于白眉工作室的，但是最让人注意的就是好声音学员王韵一。近日关于汪峰老师推出好声音第四季导师的消息也是传得沸沸扬扬，作为好声音的学员不知道知道此事不？特别关注这些八卦什么的，因为一直在致力于学习音乐这方面，还有演戏，现在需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，所以没怎么关注。但是他退出的话，就退出呗。走。谁成想，王韵一对于汪峰老师是否继续做导师根本不在意，人家当初最想选择的导师其实是张学友。这个，因为我就已经比完了嘛，所以谁再加入的话，跟我关系可能也不太大。但是也挺喜欢看的，虽然最近没有什么时间。刘德华、张学友，对，第一季的时候他们问我想选哪个导师，我就想选张学友来着。优酷全娱乐北京报道。是的，台上表演的那位就是好声音学员王韵一了。如今歌手跨行成演员的也多的是，他这次出演舞台剧《一切无关紧要的遇见》也是不足为奇。近日由同名小说改编成舞台剧《一切无关紧要的遇见》在北京也是首次开演，导演何木携主演王韵一、张震雷、胡来顺等人共同亮相舞台，上演一场视觉盛宴。这几位的演员也是大有来历，其中有陈佩斯的弟子，有来自于白眉工作室的，但是最让人注意的就是好声音学员王韵一。近日关于汪峰老师推出好声音第四季导师的消息也是传得沸沸扬扬，作为好声音的学员不知道知道此事不？特别关注这些八卦什么的，因为一直在致力于学习音乐这方面，还有演戏，现在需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，所以没怎么关注。但是他退出的话，就退出呗。走。谁成想，王韵一对于汪峰老师是否继续做导师根本不在意，人家当初最想选择的导师其实是张学友。这个，因为我就已经比完了嘛，所以谁再加入的话，跟我关系可能也不太大。但是也挺喜欢看的，虽然最近没有什么时间。刘德华、张学友，对，第一季的时候他们问我想选哪个导师，我就想选张学友来着。优酷全娱乐北京报道。